哈利路亚，今天的经文是约翰福音第二章一节至十一节。第三日，在加利利的迦拿有娶亲的宴席，耶稣的母亲在那里，耶稣和他的门徒也被请去赴宴，酒用尽了。耶稣的母亲对他说，他们没有酒了。耶稣说，母亲，没问做妇人，我与你有什么相干？我的时候还没有到。他母亲对佣人说，他告诉你们什么，你们就做什么。照犹太人洁净的规矩，有六口石缸摆在那里，每口可以盛两三桶水。耶稣对佣人说，把缸倒满了水。他们就倒满了，直到缸口。耶稣又说，现在可以舀出来送给管宴席的，他们就送了去。管宴席的尝了那水变的酒，并不知道是从哪里来的，只有舀水的佣人知道。管宴席的便叫新郎来，对他说，人都是先摆上好酒，等客喝足了才摆上次的，你倒把好酒留到如今。这是耶稣所行的头一件神迹，是在加利利的迦拿行的，显出他的荣耀来，他的门徒就信他了。阿们。我们的主，我们的神，今天主所允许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之名，我们成为了主的子女。今天我们作为主的子女来到了主的面前，愿我们每个人都能有一个正确的信仰，并且因着我们成为了神的子女，都能得着主所赐给我们的祝福与永生。愿我们每个人都能有个正确的信仰，愿主的圣灵来引导我们，让我们能明白主的话语。感谢主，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门。哈利路亚。在中世纪，在中世纪以来呢，有与耶稣最靠近的一个人，就是说与耶稣最像的人呢，就是一个意大利的叫 Francisco 的一个人。他呢是一个非常模范的人，他呢看到他就像看到耶稣一样，他的信仰生活呢是最靠近耶稣的。他是得到了很多人的尊敬，并且得到了很多人的敬爱。我今天向大家介绍一下关于他来拣选自己的弟子的一件事情。有一次呢，他就出了一个广告，说他要拣选弟子的，就有很多的人来到他的家里呢去竞选。他就为了拣选，就是说选择弟子呢，他就出了一个题，他说，你们把这个萝卜倒着种在地上。他说，你们要把这个萝卜倒过来给种上，就是说把这个萝卜叶子呢种在这个地下的。他就命令着所有的人是这么做的。那么有很多的人听到这件事情之后呢，就有很多的人，就许多人呢就拿着，每个人拿着一根萝卜呢去种地，去到那个地里呢去种萝卜。在很多的人当中呢，只有一个人是按照弗兰西斯科他所说的一样，是把这个萝卜给倒过来种下来的。其他的人呢，都是没有按照他所做的去倒过来种这个萝卜，而是按照这个世间的常理呢，是把这个萝卜是正确的种到了地上。那么大家想一想，那么这弗兰西斯科这个人，他是最后是选择了谁做弟子呢？是谁呢？是按照他所说的
倒过来种萝卜的人吗？刚才只有几个人是说阿门，就是说这样的话，就说脱出常理的事情，脱出原理的事情，有很多的人是不理解的，有很多的人是不能理解这世间的，是不能理解的，所以呢，他们就不理解为什么要倒过来种萝卜。那么只有几个人是刚才说阿门，说就算是脱出这世间的原理，要倒过来种萝卜的。那么最终呢，这个人呢是按照他所说的去做的，这一个人来拣选他为弟子的。那么 Francisco 呢，他是神的仆人，那么神的仆人应该怎么去做呢？作为神的子女，作为神的仆人，最重要的一点是什么呢？就是说我们的神是主，我们的神是王，我们的神是我们永远的生命的天父。那么在神的面前呢，应该所取的，就是说应该所取的这个态度，无论是什么都应该说是去阿门的，按照神所说的去做，去顺从，去阿门的。你们可以说阿门吗？现在虽然说了是阿门，但是在你们的生活当中，是到底有多少个真正是去实践阿门呢？我不知道你们的良心是在哪里。如果你们觉得你们是有良心，是在心里，或者是在你的良心是在脑袋上，或者是良心是在手或者脚的话，那么你们就把手放在这良心上，自己放在你的自己的良心上，问一问你是否是按照你所说的阿门去实践去行动了呢？你自己是否是神所喜乐的人，还是神所没有悦纳的子女呢？我们在念圣经的时候呢，可以看到圣经呢就像是一面镜子一样，在圣经上呢，有很多有的人呢说，有的话语呢是可以说阿门的，但是有的话语呢是不可能说阿门的。弗兰西斯科的这个弟子呢，有很多很多人是相聚到那里呢，是要成为他的弟子的。那么最后呢，他只是选了这倒过来种萝卜的人，那是说他没有按照自己的想法，而是说是按照这个弗兰西斯科所说的去做的人，就是不是按照自己的意念，而是按照所支配的人所说的意念去做的，这才是。最后呢，他是选择了这个，就是说我们生活呢也是同样的，我们要按照主所说的去做的，不要按照自己的意念。那么在美国的，在美国的这个富翁呢，大家也都是知道洛克菲勒，那么他成为世界的一个最有名的人，他。当然他是从在最小的时候开，他在小的时候开始呢就是来信主去教了教会，但是他在小的时候开始并不是说一个是个富二代，或者是他是家族的一个富翁。他在成为富翁之前呢，他有一次呢，就是他呢是有一次是被朋友被受骗呢去买了一个这个废的矿，煤矿。废矿呢，大家都知道这个废矿呢其实是在那里呢已经没有金矿，已经没有煤矿了，但是呢他是被受骗去买了那个矿，但是呢他还是呢当时呢他是不知道，就雇了很多很多的人呢去挖这个金矿，但是一直挖也是没有任何东西，所以呢他当时是非常非常是生活窘迫，并且当时资金方面呢也是非常非常的难的。当时呢他已经是完全进到了进退两难的一个立场，他要发给这个工人工资，但是没有钱，但是从在金矿呢你再挖也挖不出来金，所以呢他当时呢有很多很多的这个工人呢当时就抗议说，你再不给我们发工资，我就不给你钱，我们就不再给你挖了。
当时呢，他就陷入了一个困境，洛克菲勒呢就陷入一个困境，他就进到了这个金矿最里面呢，他就大声的嚎哭，就向神去祷告。他说他认为到现在为止，他一直认为是他一直是按照神的道去做，去按照神的道去做，去完成主的旨意的。但是我为什么要现在成为这样的结果呢？他就向神去祷告。当时呢，他就听到了一个细微的声音说，你再挖一点看一看。大家想想，他现在是有很多很多的工人，因为发不了工资，现在所有的工人都是罢工。但是他现在分明听到说，你再挖一点。比如说现在大家换成大家应该怎么，或大家会怎么做呢？如果可能是大家听了的话，可能也会说，因为大家是好人，可能说行，我会去挖的吧。但是在这里呢，神并没有给他现金，而是说你再挖点吧。那么在那样最困境的、最窘迫的生活当中、环境当中，有几个人能说阿门呢？因为他当时已经是尽力了，已经是做到了最大的努力了。但是主还说你还要去做，你再挖一点。那么主对他说你再挖点的时候呢，那是分明是有主的计划和主的旨意的。但是摆在我们面前的这个现实当中呢，其实是已经没有必要再挖了。就说在我摆在我的面前呢，已经是没有必要，就说已经是不能说阿门了。因为当时所有的工人都是已经是罢工，并且我已经再也不能是付他们一分钱，就是我不能再去求他们再让他们再挖一点了。但是神分明说你再挖，你再挖一点的。所以呢，当时可能是在座的各位以及现在有很多人当中呢，可能会说，哎呀，神到底在哪里啊？你还让我挖呀？我已经是真的是尽力了，我已经是不能再做了。可能大部分人都是这样的结果的。一个月前开始呢，有一个人呢就一直给我发这个信息。他给我发的信息的内容呢，就是说完全是从口里讲不出来的那些脏话。他是说去骂神，去对神的不平不满。他说他已经是完全是不信神，并且不仅仅是不信，而且是完全是对抗神的。我知道他为什么会那样，但是我真的不理解他为什么要那么样。当然我是理解他的，他的那种状况甚至是非常的难。但是我们的神呢，是分明有做工的时候和不做工的时候，我们在这里一定要明白这一点的。洛克菲勒呢，在当时摆在他面前的那个现实是非常困难的，但是神还对他说，你还要去做，你再挖一点，你再挖一点。当时的这些所有的工人都是罢工，并且正在抗议，并且对他说，你再不给我们工资的话，我们就会完全是动乱的。但是神还对他说，你还要去挖的。那么换做大家，你们会怎么做呢？你们会去挖吗？你们真的好好的去想一想，你们不要改变你们的脸色，你们真的是要扪心自问一下，你们是否能真心的说阿门，去顺服神的话语呢？我发现有很多的人是没有自信的，你们可以确确实实的去说，无论是发生什么样的事情，我都会按照神的旨意去做的。真正从心底里那么要去做的人，大声的说阿门，热烈的鼓掌，把所有的人要给神。我们信仰的选择呢，信仰的选择呢是决定着我们的命运的。当时呢，他就去求那些所有的人，说我一定会想办法来给你们发工资的，所以那么我就最后再求你们一次，你们就再为我挖一次吧。当时
他呢是其实是已经没有希望了，但是他还是最后是再去要相信神，他就去求那些人去挖这个金矿的。然后呢那些人去挖的时候呢，刚开始挖的时候呢，刚挖到一米的时候，刚挖到往里挖到一米的时候呢，其实挖金矿的时候呢，一米其实是并不是很大的，但是刚开始挖到一米的时候呢，就出来了黑色的油，黑色的东西，当时就出了很多很多的石油，所以呢，洛克菲勒呢是后来是成了石油之王。今天来到我们东京，EMC 教会的所有的神的子女们，希望你们每个人也都能有一直在困境当中也能顺从神的话语的这种信仰。比如他们在那里，他在那里停止的话，他会怎么样呢？说主啊，你太过分了，我到现在为止我已经尽力了，我到现在为止我已经是信神了，我已经向主献上了很多的物质，你还要我怎么样？你但还希望我会怎么样？神啊，你如果希望，你如果是尊贵的神的话，现在怎么会能发生这样的事情呢？怎么会有那些工人们会抗议呢？用主的名祝愿你们没有一个人是怎么样抗议的，阿们。这个呢并不仅仅是说我们用口里说阿门，或者是说仅仅是从口里说完就结束的，而是要真正去实践的。就说当然听别人所说的话呢是非常简单的，但是你自己去行动去实践呢，这是很难的事情。你可以去非常容易的去判断别人说这个人的不是，说那个人的不是，但是你自己一旦要去实践的话，一定是很难实践的。当然我相信在座的各位不是这样的，没有这样的人。我在周围呢，在外边呢是看到很多这样的人，看过很多这样的人的。我们的信仰呢，如果与你们的生活没有这个联系的话呢，那么这个信仰呢其实是死的。如果你们的信仰当中没有出结果的话，那么你们的信仰是死的。只有是在基督徒当中呢是有见证的。为什么呢？因为通过圣经上所记载的内容，并且通过圣经上所记载的神与我们所定的约，神一定会做工，一定会实践的。神是存活的神，阿们。今天的圣经上的经文呢，那是说神耶稣会在什么样的时候，在什么样的地方会做工呢？那么他周围的人，就是我们要用什么样的态度来迎接神的时候呢，神会做工呢？刚才我们所念到的那一段呢，是说耶稣在迦拿呢所行的一件事情。那么这是在圣经上所记载的，也对，是一样的，这是神迹。神迹呢只有是在基督教当中呢所记载的，就说神只有是我们所行的这个奇迹才是神迹的。这些神迹呢用着世间的理论和着世间的事情去看呢是非常不理解的。他们这世间的人，我们说世间的人呢都是说这是奇迹，但是呢我们基督徒可以说这是神迹的。我们说这并不是奇迹，而是神迹，这是代表着我们是属于神的子女的一个印记的。那么这用世间的话来说呢，这就是一个奇迹的，就说在这个婚宴上呢出现了一个奇迹的。今天我们的耶稣作为我们的救援主，我们的拯救之主，他是所行的第一个神迹的。刚开始他是作为客人去参加这个婚宴的，他是被招待去作为一个客人呢去参加了这个宴席的。当时耶稣的母亲玛利亚呢就对他说，现在呢葡萄酒已经是都没有了，都被喝光了，应该怎么办？
大家想想，如果现在是一个在 party 当中，在一个宴席当中，如果没有酒的话，如果没有葡萄酒的话，可能是那是没有意思的。比如说，换句话来说，换个比喻来说呢，就是说，在大家的人生当中，大家最不可缺的东西现在是突然是没有了的话，那么你一定会感到是遗憾的。现在这个玛利亚呢，就对耶稣说，现在已经酒是没有用了。所有的人都可能是认为是，这个玛利亚呢是耶稣的母亲，但是耶稣说，原文在这里其实是说妇人的。耶稣就对他说，妇人，我与你有什么相关呢？那么这个玛利亚呢，一定会认为啊，我现在并不是真正的是耶稣的母亲，而是耶稣才是真的我，是我们的主的。耶稣对他说，我现在与你有什么相干呢？那么玛利亚当听到这句话的时候呢，玛利亚一定会讲到啊，我们在向耶稣去求的时候，我们应该拿什么样的态度去求呢？玛利亚是知道的，玛利亚已经是体验到过了，她是知道的，所以呢，她知道耶稣会去做什么的，会去怎么做的，所以呢，耶稣当时说，妇人，我与你有什么相干？我的时候还没有到。玛利亚当时就知道了啊，我玛利亚并不是真正的耶稣的母亲，而是跟随着耶稣的一个妇人而已。玛利亚呢，她并不是因为是耶稣的母亲，而是就是说耶稣会作为他的儿子而去成全他所有的事的，而是。并且通过这件事情呢，也可以让我们明白，用母亲这个名字呢，是不可能求任何一切的。现在这个玛利亚呢，就马上会说，啊，他告诉我们，他告诉你们什么，你们就做什么。玛利亚就知道说，啊，如果他自己去求，是不可能去求任何什么的，只有是他们摆出什么样的态度，就是耶稣做什么，他们就应该去做什么的。只为了让神做工，并不光是说让我们去求就可以的，而是耶稣呢是我们的拯救主，是我们自己的主。耶稣为了来拯救我们呢，就是我们有必要去采取这个一个态度的，并不是说我现在困难，而是去求说，神啊，你帮我吧，你求你就给我这个吧，并不是说你无论是在什么样的情况下都是会给你的，而是说要到时候的。那么你现在所求的，你会得着吗？你会得到胜利吗？你现在所求的会改变你们的命运吗？所以呢，耶稣母亲就对佣人说，他告诉你们什么，你们就做什么的。玛利亚呢就没有再对耶稣说什么，而是就对佣人说，耶稣告诉你们什么，你们就做什么，就说他要让这些佣人也拥有信心，说要采取这个态度的。比如当时玛利亚说，耶稣啊，你再怎么耶稣也是，你怎么能对我这个母亲不说母亲，而是说妇人呢？比如玛利亚这么说的话，那么当时是绝对不可能会发生这个神迹，并且他与耶稣的这个关系呢也会完全破坏的。用我们的世间的想法呢，就说去想呢，去听的时候呢，可能会想，一个母亲对自己的儿子说，你给我吧，但是这个儿子说并没有说是母亲，而是说妇人。那么用我们的这世间的想法去想呢，肯定会觉得，哎呀，这个儿子太不孝了，这个儿子怎么能对母亲说妇人呢？但是玛利亚是知道这个耶稣的这个诞生的秘密的，玛利亚是知道耶稣并不是自己用这个性情去生的这个儿子的，
这个只有是玛利亚是知道耶稣基耶稣呢就是基督，耶稣并不是自己，是耶稣呢是因着圣灵而受孕的，他的救世主。那么只是通过借助他的身体，在他的身体上这个成长养胎之后才生出来的。玛利亚是知道这一点的，因为玛利亚是真正是听到主的声音，并且她是知道并不是因着自己和这个自己的丈夫的这个力量而生的儿子，而是因着圣灵的力量受孕的。玛利亚是最知道的，并且玛利亚是分明听到天使对她说，你是要因圣灵受孕的。然后呢，玛利亚就对她说，愿主的话主的事情能行在我的身上。她并没有怀疑，她并没有动摇，她并没有去埋怨，而是说我希望主的话能行在我的身上的。那么这个结果会怎么样呢？这个结果呢，玛利亚是分明知道耶稣的降生，耶稣呢是完全是自己没有任何的关系，而是借助只是借助自己的身体的，他是因着圣灵受孕的。所以呢玛利亚呢是，我们也要像玛利亚一样，要只能说阿门，说按照时候到了时候，愿主的话能成全在我的身上的。所以耶稣无论是说什么，这个玛利亚呢只是对佣人说，他说什么你们就按照他所说的去做就可以了。佣人是什么呢？佣人是说主人说什么佣人们就要去做什么的。佣人们呢是没有自己的主张的，佣人是没有自己的判断的，他只是按照自己的主人所说的去做就可以了。主人说什么这个佣人就要去做什么的，这才是一个佣人的这个身份的。佣人绝对不能对主人说你做的是错误的，你不应该那么做，你不能是把你的意见说给你的主人的，这就是主人与佣人的关系。那么耶稣就是我们的主人，如果你们相信主人是正耶稣是主人的话，那么我们就要像佣人的这个态度一样去对待神。如果这么样做的话，我们的神一定会把神的神迹来显现在你的生活当中，你的人生当中的。用主的名祝愿你们每个人都能得到神的迹象，阿们。我们出生在这个世上，有很多很多的人只是按照自己的意念去想，只是按照自己的想法去做，然后呢最后呢只能是去地狱的。但是我们现在来到了主的面前，成为了神的子女，从现在开始并不是按照我的意念和我的想法，而是按照主所引导我的道路去做。如果这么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去天国，主就会引领我们去神的国。作为神的子女，我们应该去采取什么样的态度呢？我们怎么样才能被真正成为神的子女呢？现在呢你一定要做出好好的做出判断的。如果你按照神的旨意去做了，那么剩下的岁月的一切神都会为我们负责任的。那么不要是就是说不要在主来做工之前你自己去想去判断，毁了这些所有的好事儿的。耶稣已经对我们说，耶稣在这里分明对他说，你们现在可以把缸倒满了水的。耶稣对佣人说，你们在这个缸里倒满水吧。大家想想，他们现在所需的是葡萄酒，但是耶稣却对他说，你们把这个水倒入这个缸里的。可能当时有很多人会不理解的，我们现在是需要葡萄酒，怎么会让我们把这个水倒进缸呢？有很多很多的牧师们呢，也是有很多的人也是同样的。牧师对他说什么的时候呢，就会有很多的人生气，说他说的什么那些离谱的事啊，他说的话不合我的心意，我就不听这个牧师的话了，我就离开这个教会了。就是说现在我现在在座的各位当中没有发现一个发过火的人。亲爱的各位，因着就是说，如果牧师说的话与你所想的与你的判断不正确的话，你们就会认为这个牧师是错的。那么你们一定要知道，你们一定要明白，
这其实是在你的信仰生活当中的最大的一个障碍物。有很多人说，我现在是需要葡萄酒，你为什么现在给我说那些离谱的事儿？你为什么现在让我把这个水倒进缸里？哎，你就别再说别的事儿，我现在需要的是葡萄酒的。大家想想，如果大家真正的希望是神能真正在你的身上做工的话，你们就真正的要说阿门。现在你们是需要葡萄酒的，但是神现在让你做的是与葡萄酒没有任何关系的事情，是一个非常离谱的事情。所以说你们不能说阿门，所以说你们现在是受到了试探，就会有很多人说我要离开这个教会的。那你就离开吧，如果你们只有这个信心的话是没有办法了。就是说这是一个最基本的事情，如果你们希望看到神迹的话，你们作为神的子女，如果你们真正希望能得到神的祝福，你们就要这么做的。从刚开始呢，神已经是告诉了我们，神现在有很多人虽然说去了教会，出席教会已经去了十几年几十年，但是你们为什么没有这个信仰呢？你们现在如果要成功得到胜利的话，希望你们能大胆的说阿门。无论是发生什么样的事情，你们绝对不要动摇。你们可以说阿门吗？我们神的话语呢是百发百中的，你们要百发百中，你们一定要坚定，不要动摇。你们一旦动摇的话，你们动摇多少，你们就会损失多少的。你们会想，如果是有的人可能会想，哎呀，我还要把这个水倒满这个缸里，这还要花时间，这太累人了，我为什么要做这个离谱的事情？但是你们为什么要自己去判断呢？你为什么自己要参自己去选做想这么想呢？其实神是为了要祝福你的，但是你自己为什么歪想呢？我们要每个人呢要去担心我们的信仰的。你们为什么现在没有信仰，反而是去参与神呢？你们现在为什么没有自己的信仰，反而是要去担心神呢？正因为这些，你们是不能成为真正的基督徒的。所以呢，有很多的人就算是去了教会，还是没有见证。就算是有很多的人是信了主，但是在他的生活当中没有主的祝福，没有主的做工。主耶稣在行第一个神迹的时候就出了结果，但是你在你们的生活当中为什么不能出结果呢？你们可以说阿门吗？在这个缸里倒满了水之后，这个水就全都变成了葡萄酒。那么这个佣人们只是佣人，他没有自己的意念，他只是按照自己的主人所说的去做就可以了。所以呢，他们就把这个水，这缸里的水呢，给分给所有的客人。但是这些所有的水呢，都成为了葡萄酒，并且这个酒呢是非常上德的酒，因为人所造的葡萄酒和神所造的葡萄酒那完全是不同的级别的。你们可以完全的说阿门吗？希望你们真正的能这么去做。有的人呢，他是得了癌症，他是得到了晚期癌症。牧师呢，我也去一直为他去祷告，然后呢，祷告两个小时之后，去医院去找了他。我为了去传神的福音，我为了让他也能真正的去认识神，他呢没有听牧师的讲道，而是他过来教训我这个牧师。我真不知道谁到底是牧师。我一直祷告两个小时，希望神能来告诉我怎么才能让这个病人去得到治愈，怎么才能让这个病人去得到拯救。所以呢，我得到了神的声音，我得到了这个神的明白之后呢，我才去找了他，我去为了给他传神的话语。但是这个病人他并没有听我的一句话，反而是他在那里教训我。他为了听神的声音呢，他一定要听这个牧师的讲道的，但是反而是他是按照自己的想法呢去听来教训我的。我看到了他最后离开这个世界的时候，我看到他的形象呢是非常黑暗的。
我每次去祷告完之后去为他去传道的时候呢，每次都是他教训我，他给我讲道的，他一次都没有听我的讲道的。后来我看到了异象，他呢是走向了黑暗的，最后呢他的这个葬礼仪式的时候呢也都没能去参加，最后他的葬礼结束之后呢，他才能与他的家人是得到了联系的。这个人呢也是一个一直是信主的基督徒。我不知道他在哪里学到了什么样的内容，但是他并不是一个真正的信仰的，跟随神的才是真正的信仰，但是所有的事情都是按照他自己的意念去判断的，反而是去教训牧师，然后他最后说，哎呀，我现在跟牧师说了一个小时，我现在都感觉到心里痛快的，但是其实这并不是一个真正好的事情，希望你们每个人都能在属灵方面都能明白这一点的。那么如果他一直是这样的坚决的态度的话，已经是没有别的方法了。如果他站在了耶稣要站在的地方的话，那么他无论是牧师还是信徒，耶稣是不可能再去帮助他去治愈他的。我们的耶稣的计划呢是治愈他，是拯救他，是给他祝福，是给他希望的。但是有些人他不想听耶稣的话，只是想说自己，说我想这么做，我想那么做，我要那么做，我现在是这么想的，我他一直是主张我的。这样的人呢，他的信仰是绝对不会得以成长的。刚才我们念唱了338章的这个唱诗，我们每个人都要倚靠主，都要向主投降，无论是睡着还是醒着，我们都要向主祷告，我们都要来依靠主的。所以呢，无论是做什么事情，你们一定要去祷告。如果你们不去祷告，再去做任何事情的话，所有的事情都是虚有的。我们的主呢，是我们所想象以外的，就是超过我们所想象的超能力的这个主的。在圣经上也记载的，这个一个将军，他一直是，他当时呢是一个长着大麻风的一个将军。他呢是一个将军，但是呢他其实是一个长大麻风的一个病人。当时呢现在也是大麻风的这个病呢是不可能得到治愈呢，所以呢他就听到了说，在以色列呢是有个预言者，有一个能治愈这个大麻风的这个人的，所以呢他就拿了很多很多的金钱呢，金银财宝呢去找以利亚。以利亚对他是什么呢，连见都没有见这个王，而是说你去在这个约旦河转七圈，去洗洗你的身子吧。可能这个王可能会想，他当时呢就想啊，你让我去在这个那么肮脏的这个约旦河去洗，我是一个王，并且我拿了这么多的钱来到你的面前，你连见都没见我，反而是让我去那约旦河那么肮脏的水里去洗。所以呢这个王呢就当时非常非常的生气。我们的神是为了来治愈他，去祝福他，才会去让他那么做，但是有很多的人是误会神的。有很多的人说啊，你这个太过分了，你这个太离谱了，我不能那么做，我是来为了治愈疾病来到这里的，你为什么让我去到那个那么肮脏的约旦河里呢？我不想去。所以呢当时有很多很多的人，所以呢这个将军呢就非常非常的生气，说哎呦，我不会按照他所做的去做，我要走了。但是呢当时这个王的这个一个手下呢就对他说，哎呀王啊，你既然来到了这里啊，你为什么要生气呢？现在既然先知已经对你说让你这么去做，你就这么去做吧，那么你的疾病就会得到治愈了。所以呢这个王呢就想，哎呀行，那既然这件事情是非常离谱的，虽然他所说的这个事情是非常
令人生气的事情，但是他还是要怎么去做的。有的人会想，我已经是基督徒，我是这么信主的，我为什么要去做那些离谱的事情呢？但是在这样的时候你还要去做的。有的人，如果有人问你说你是基督徒，你是信主的吗？有的人就非常不好意思，因为他自己知道他自己是什么样的基督徒，就说我是，他就会在那里吞吞吐吐的，因为他自己没有一个正确的信仰生活，他就不知道真正的基督徒是什么样的。有的人如果让他说关于耶稣的事情，有很多很多的人是不可能知道这个关于耶稣的事情的。但是真正见到耶稣的人，有很多很多的人让他讲关于他与耶稣的事情，他能连续讲好几个时间的。你难道不是这样吗？有的人来见我的时候呢，一直对我说，哎呀，牧师，上周的时候你听听我所说的吧，牧师，我知道你是非常忙的，但是你听我说，我这周与神是有什么样的事情的。但是反而是有很多的人，就算是过了一年，有很多的人他是没有一句话要对我说的，因为他与神是没有任何的交通的。但是乃曼将军呢，乃曼将军呢，他并没有是按照自己的意念，而是他真正是听了这个首先的话，是按照伊利亚所先知所说的去做，最后呢他的这个麻风病呢是得到了治愈的。如果他按照自己的判断去发火去离开的话，他没有在约德华洗的话，那么他可能是他的疾病是不会得到治愈的。但是他是在那里顺从了，所以呢他的疾病是得到治愈的。他是因着自己的体验，是真正，他是因着自己的顺从，是真正体验到了神。我们的主是全能的神，我们的神是按照我们所需来赐给我们的，我们的神呢是按照我们所需来治愈我们的。所以呢，神对我们说，你们要每天每天去念圣经。从前就算是这个乃曼王，他虽然是一个将军，但是呢当时因为是并没有奢侈让他每天每天去圣经。虽然是当时是一个将军，是一个王，但是呢没有说像现在一样这么条件好，有这么好的圣经的书，而是说让他们念几个经文，让他们彻夜的去念几句话语。如果你们这么去做的话，你们就会子子孙孙都会得到繁衍的。在圣经上是记载着所有的蒙福的事情的，不管是内容是什么样的内容，不管是内容是说让你去还是来，让你去你就去，让你来你就来。神让你去的地方就有生命，神让你来的地方就有生命的。你不要说你为什么让我去，你为什么让我来，你不要自己再想再判断去怀疑的。无论是说什么，你不要去自己去判断这个内容。然后呢你要按照神的道所说的去做，这样的话你们就会得到祝福的。这才是真正的变水为酒的一个秘诀的。比如说当时如果耶稣说你们把这个石头灌进这个缸里，或者是把这个沙子灌满缸里的话，或者你起比如说你们把这个牛粪装进这个缸里的话，就算是这样，如果你们按照这么耶稣所说的去做的话，都会变成葡萄酒的。在这里没有任何的怀疑，你不要去想这是粪呢，或者是石头，或者是沙子，而是让你只要去想这是神的话语就可以了。只有按照神的道去做，这才会得到祝福的，才会实现的。你不要去想这些内容，你不要去具体的想这些内容，或者是你不要去想
哎呀，这个太离谱了，哎，这个太过分了，你不要去想这个那具体的内容，你只要按照神的道去做就可以了。就是在眼前让你说你去死吧，但是你就如果按着神的来跟着人去做，你就算是说去走了去死了，但是其实这个事不是真正的事。无论是神说什么样的内容，你不要去想这个具体内容，而是按照神的道去做的时候才会有真正的生命的。现在无论是你是再怎么累，再怎么不理解，你再怎么觉得这是再过分，但是你不要去怀疑，不要动摇。你要知道，如果真正这么去做的话，你们的未来就会有一个，你们的未来就会打开，你们的未来就会有很大的希望。如果神打开了，就不会有任何人去关闭它。你们可以说阿门吗？圣经上的话语，你不要自己去想，自己去判断。这个圣经上的内容并不是研究的对象，而是说完全的必须的说阿门的一个对象内容的。你不要自己去想，去拿着这个话语说是按照自己的意念说，哎呀，今天的讲道太难了，今天的讲道太离谱了，今天的讲道只有是牧师自己太兴奋了吧，今天的牧师所讲的话语我不会说阿门的，我太不理解了。你不要自己去判断，你不要自己去想的。你们只要去想，只要是神的话语，无论是什么样的话语，我们都要去说阿门，这样的话神都一直会来对我们负责任的。那么如果你们希望因着神来得着什么的话，你们就要知道今天的话语是非常重要的。你们如果想在神这里得到什么的话，你们绝对不要忘记今天的话语。你不要自己去想，自己去判断，不要自己去计划，不要自己去做的。如果你自己去判断的话，你自己要负责任的。但是你如果把所有的一切都一推走的话，主会来对我们负责任的。如果主不能对我们负责任的话，那么主会成为一个说谎的人，主就会反而是更忙的。主就会说，哎呀，这些 EMC 教会，东京 EMC 教会的所有的圣徒们，他们是来跟着我了，但是我再不帮他们，不给他们的话，我就会成为一个说谎者。所以呢，他就会说，天君天使都要帮助他们的。所以呢，你们一定要把你们的信心坚固的往前行，只有这样神才会一直来帮助你们的。你们可以说阿门吗？从今天开始，那些所有的小说漫画你们不要再看那些杂志了，从今天开始你们要在圣经里面去找一个真正让你的人生得到成功的圣经上的话语的。你们一定要好好去找圣经上的话语，你一定要说，哎呀，太好看了，太好吃了，太好听了啊！圣经上还是有这么样好听的话语，你们要一定的一一的去体会的。近期没有念圣经的人，你们如果就很长时间没有念圣经，你们再看圣经的话，你们就会有重新再会体验到啊，真实圣经上的话语，真实神的话语是不同的。因为神的话语，因为神的话语是真理，因为神的话语是真正的真理的话语，所以呢，在神的话语当中是有真理，是有能力，是有全能，是有成功，是有希望的，是有金钱的。耶稣对他说，对这个他的弟子说，你若我这个把渔网撒到这个船的左边的话，你就会得着捕，你就会捕到鱼的。那么他的弟子按照他所说的去做的时候呢，他的弟子是真正是捕到了很多很多的鱼的。他的弟子捕了一晚上就说都没捕到鱼，但是按照耶稣的所说的话去做的时候，真正是捕了很多的鱼。他们并没有怀疑，而是按照耶稣的道去做的时候，他会捕到了很多很多的鱼。我们只有按照神的道去做的时候，才会得到更大的神迹，才会得到更大的祝福的。耶稣会对我们负责任的，我们一定要相信我们的主会
对我们负责任的。你们不要自己去判断神的话语，无论是好的话还是不好听的话，我们只要按照神的话去做的话，神就会来对我们负责任的。耶稣会对我们负责任的，所以呢，我们就要按照神的道去做就可以了。我们要按照神的道去做之后，希望你们每个人呢都能按照神的道去做，并且来得到祝福，用主的名祝愿你们。好，我们一起喊主，三声之后一起来祷告。